2两的小面，这不错啊，先来一口。哦，这真的香。等我再来碗干6万炸，看着就香炸到位，太棒了！再来碗牛肉的加肥肠。好的，做个炫火锅之后，立马就有粉丝小伙伴私信我，好久没看我吃重庆的小面了，十分怀念我炫面的感觉，希望我今天就拍面，重庆小面，嘿嘿。好的，话不多说，干饭干饭。重庆的这个天，没事的时候千万不要在外面逛，热得飞起。终于到了束绣面庄，里面这么多人，要个2两小面嘛，7人哈，里面坐满了，我就坐外面吃。好，2两的小面，先给它搅拌一下，蛋给它干下去，压上。哇，这不错啊，先来一口。哦，就是这个味道。哇，感觉好久没有吃小面了，冷不丁来一口，这真的香。哇，再来个腾腾菜，腾腾菜不是每个季节都有。再来个煎蛋，哇，香啊！哇，哇，受不了啊！哇，它这个底料里面还有榨菜那些，吃的时候搭配葱花。不差这个一香飞，等我再来碗，我又跟老板要了一碗那个干6万炸的，来，好，谢谢。2两的干6万炸，这个加鸡蛋，先放旁边，肉末、炸酱，再给它和转，哇！就这个湾炸，我跟你说，凭我多年吃湾炸的经验，它就不可能差，看着就香炸到位。这么蛋给它埋进去，先来一个。绝对 OK。再来口菜。吃完炸的时候一定要给它和匀。太棒了！吃蔬菜也要大口。起码喂的蛋。对。哇！就这么说吧，现在碗里没有面了，但这个底料一点都不可能浪费。有点好吃，再来碗。我又要了一碗那个原汤红烧肥肠加牛肉的，它本来还有那个蹄筋的，我准备要那个蹄筋的嘛。然后那个老板娘说，你可以试一下我们的那个肥肠，肥肠好吃啊，直接加一份。好，谢谢。牛肉的加肥肠，哇，这个卖相，稍微的给它搅拌一下。哇，这个味道绝逼没有踩坑，看这个面条。哇，没问题，这个肥肠。他这个肥肠，我知道为什么老板敢推荐了。哇，就这么跟你们说，他这个肥肠
你炫在嘴里的时候有2种味道，一个是那个肥肠的那个香味，还有一个就是鸡汤的味道。啊，哇！再试一下它的牛肉。啊，直接拉满。哇，好烫！它这个肥肠和这牛肉啊，太霸道啊！看到没有？哇，好烫啊！这个，特别是牛肉，特别大坨。哇，我等它2个或者是。好吃，好吃。啊，搞定。你看这好钱？4万哈，93哈。好，付了哈。好，谢谢。总结一下，4碗面93，千万不要说它贵哦。它那个2仁小面是7块钱一碗，是牛肉和肥肠那些贵一些，并且我前后一共点了4碗，还有豌杂，味道就不用说了，是真的香啊。看着可能没有那么油，但是进嘴里以后，这个香味真的不是吹的。它就一个小门店，里面可能就10几20个平方，住附近的人可以来试一下，远远的没必要，我怕你来了没位置。OK， 吃饱回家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